个小时左右吧。1个小时左右，大家都没事，大家都很团结，我们一块儿就是先采取自救，再等救援。人都没事，人都没事，人都没事。水都下了不少了吧？状况也都可以吗？水都下去了，只是救援前后的问题。妇女跟小孩先走，我们男士有劲儿的男士抬受伤的女士一块儿出来。哦，有人受伤了，就可能呼吸不过来，缺氧，有点缺氧。好的，赶紧回。